船在河里开，鸟在岸边停。船未停，但已至，鸟应声倒地。这神乎其神的技术，让人怀疑大哥是不是开了科技。这是越南老表的打鸟现场，那边由于林地茂密，野生物产资源较为丰富，人家是鸟类泛滥，我们是弹弓手泛滥。装弹、拉弓、发射，一气呵成。路过的白鹭，如果来不及飞，不死也得掉根毛。想想我以前也有这样的技术，坐船我会，打鸟我也会，但坐船打鸟，这可真的是为难我胖虎了。只能说明大哥的技术也就比我好那么一丢丢。每当水稻丰收的季节，大哥都会带着家伙沿河扫荡水鸟。虽然水鸟的主要食物来源是河里的小鱼，但它们也会盯上河岸旁边稻田中村民养殖的水稻鱼。练习长达2年半，大哥一手打鸟技术已经练就得炉火纯青，更是能以50码的速度命中20米开外飞行中麻雀的技术，在村中里堪称一霸。但凡他路过的地方，水鸟都还没反应过来，船已经从旁边驶过，便留下水鸟倒地的身影。眼前这只水鸟还在傻傻地在树上站着，殊不知危险已经悄悄来临。也不知他犯了什么天条，竟然要同时面对几大神弓手的围攻。要知道船上的几人弹弓技术都是不相上下的，如果让他跑掉，那大哥干脆就别姓王了，把姓倒过来写算了。这只比较机警，在船还未靠近他的时候，就机智地选择飞走。然而他还是太迟了，不可避免地成为了大哥的囊中之物。如果这只鸟在听到船响的那一刻就飞走，那倒也可以捡回一条鸟命。然而他却迟迟不走，真是不知道船声响起就意味着丧钟响起。又是一只，这么近的距离，大哥要拿捏它，那还不是美女面前用神油，轻而易举吗？就算是躲在红树林里面的，虽然大哥不及漫威中的鹰眼，但他的斗鸡眼也不是吃素的，照样给他打出翔来。不得不说，这里的鸟实在泛滥，个头就是大。其他比大哥打下的这只鸟还要大的也有，不像我们这边现实中很少有这样大的。也正是资源丰富，所以大哥才有机会练就了这一手绝技。经过1天的扫荡，大哥收获满满。凭借这一技术，大哥家里买菜都不用买肉了。今晚算是有口福了。